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塔塔。天气一冷就想吃一些疗愈的食物，最近买了好几袋栗子地瓜。地瓜除了蒸来吃，也可以来试试这道超级危险的下饭菜——照烧地瓜鸡，真的好吃得不得了。我最近很喜欢吃这个燕麦饭，燕麦有很多膳食纤维，又非常好吃。跟白米洗净之后，先将浸泡30分钟。我白米跟燕麦的比例是2:1。准备一份去骨鸡腿肉，先去掉腿骨的地方，中间有一块软骨，从这里下刀切成两半，顺便再把这块软骨去掉，大致上切成8到10等份大小。可以翻过来，皮向上，这样会切得比较平均一点。盆子里加入一小撮盐、一小匙糖、一撮白胡椒粉、一点酱油、一大匙清酒，充分搓揉均匀，让味道吃进去。盆底像这样没有水水的就可以了。接着来一点太白粉抓匀，最后再一点芝麻油，这样炒的时候才不会粘在一起。先放到保鲜盒里面，抽一下真空，移到冰箱静置一下。刚刚的米已经泡好了，充分沥干水分，放到铸铁锅里面来，加入一点橄榄油跟等量的水。之前有拍过铸铁锅煮饭的方法，还没有看过的朋友可以回顾一下。今天我想省事，放到蒸烤炉里面来煮。蒸烤炉设定100度，蒸煮23分钟左右。接着来切一颗洋葱，先剖半，然后再对半切，像这样切成大块状就可以了。接着就是今天的主角地瓜啦。我今天买的地瓜是日本的栗子地瓜，我手边有这两款，右边这个地瓜皮比较红一点，但是很甜，很好吃哦。不一定要买日本的地瓜，任何喜欢的地瓜品种都可以。把地瓜切成这样厚厚的圆片状，这样在煎的时候就会比较好翻面。切好之后就先放一旁备用，来调配照烧酱汁。比例我放在资讯栏。比较需要注意的是，味淋千万不要买含糖的，不然做出来会变得非常甜哦。像这样搅拌搅拌，酱汁就调好了。这里开中火加热，等锅热了之后，放入比较多的橄榄油，油热了之后，再把地瓜放进来煎，用半煎炸的方式来煎地瓜。地瓜像这样先用油煎过，等等炖煮的时候就会更容易入味，口感也会更加的绵密。大概煎到像这样的焦香就可以了。另外一面呢，也稍微的煎出焦香。大概煎到像这样，用筷子戳下去，有一点硬硬的，不用太熟的熟度。只是光煎地瓜片也是超好吃的小零嘴。我们先把地瓜片夹起来。现在锅里还有蛮多的油，先捞出来，留一点底油就可以了。锅子重新加热，把鸡腿皮向下放进来煎，先不要去动它，让里面煎出焦香再翻面，稍微移动一下位置。哦，已经煎得香香的了，把鸡腿肉统统翻面过来，继续煎另外一面。另外一面不用煎得太久哦，有微微的焦香就可以了。现在用一张厨房纸巾把锅底的油都擦干净，这样等一下放入酱汁的时候才会比较容易烧入味。好了，先退一边去，把地瓜放回来，静静的翻拌均匀。接着再把它们统统退一边去，锅底倒入所有的酱汁，挤发出酱香，要让酱汁降低一点的滚动，味道才会好哦。接着把料统统的拨回来，快速的跟酱汁拌炒均匀，让鸡肉吸收酱汁的精华，不时的翻动一下，让鸡肉均匀吸附住酱汁。现在你可以看到酱汁的颜色越来越深，也出现光泽感。把所有的洋葱放进来，静静的翻炒均匀，稍微的翻炒一下。我喜欢来一撮白胡椒粉提味，香香的。这时候加入大约150cc 的热水进来，静静的拌匀。盖上锅盖，用中小火炖煮10分钟。
炖煮的时候也可以看一下状况，摇晃一下锅子，让食材均匀的入味。好了，开盖，哇，好香哦，看起来超好吃的样子。最后确认一下酱汁的状况，大概是这样的稠度。想象超简单又超级好吃的照烧地瓜鸡就完成啦。这边的燕麦饭也煮好了，来松一下饭。松软又带有燕麦口感的饭，这个燕麦饭连我家小孩都很爱吃哦。虽然地瓜已经是淀粉了，但是还是很想配一下松软的饭一起吃。这道照烧地瓜鸡真的超级危险，超级无敌下饭，而且鸡肉炖煮的非常入味，吃起来鲜嫩多汁，外面裹上一层咸甜的酱汁，好吃的不得了。这个栗子地瓜呢也超级无敌好吃，一咬下去里面的地瓜口感非常绵密，又带有酱汁咸甜的滋味，配上这个燕麦饭，不滋不滋的饭粒口感，好吃到烦恼都跑脑后了。今天的餐点热量有点高，大家记得要多吃蔬菜维持健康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分享记得帮我点赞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